家好，今天分享的西米露奶酪是一道非常适合夏天的甜点，主要是贤妻又解锁了一个不用动锅的食谱，带着超兴奋的心情来与大家分享。吉利丁的配方也恰到好处，看着奶酪布丁摇晃的美姿，缓缓落下的滑嫩感，吉利丁的用量很重要。关于吉利丁使用的方程式，大家可以参考右上角连结影片，找出你最想要的口感哟。但是今天的主角不是奶酪布丁，是贤妻只用不到5分钟的时间，而且不用动锅子就可以做好西米露，个个晶莹剔透，而且 Q 弹。失败了几次后，终于又解锁了，太简单了。需要时大家可以用在各式甜点上。材料有香草精，不喜欢的可以不加。西米露和水的比例是10:1。材料准备好后，也要准备好容器。准备一个可以微波的玻璃盆，里面倒入鲜奶油，吉利丁里面加入15克的水，搅拌均匀，放一旁待用。鲜奶油里面加入糖和牛奶，将砂糖搅拌开来，然后盖上盖子。1800瓦特微波炉微波1分钟，1分钟后将糖搅拌至融化，温度大约在60度C 左右。要放入吉利丁的液体，温度不能太高，只要温温的可以将吉利丁融化即可。加吉利丁进来，搅拌到融化，然后用网子过筛一次，过筛掉没有融化的吉利丁颗粒。再将牛奶液倒入容器，然后盖上盖子，放入冰箱。依照你使用的容器大小，冰1到2个小时。现在进入主题的西米露，这个比例贤妻已经试过很多次了，绝对不会失败。但是要注意，不可以把西米露加入冷水里哦，必须用热水或将冷水微波加热到滚。西米露加入冷水会化掉哦。先将冷水微波1分钟，微波炉低于1800瓦特的人要增加时间哦。1分钟后，确定热水在滚，至少要90度C 以上。然后把西米露倒进来，搅拌一下后盖上盖子或保鲜膜，微波3分钟。3分钟后，西米露大约是7-8分熟，中心点稍微看到没有熟的地方，但是慢慢的就会借着余温熟了。3分钟微波，最后会呈现9分熟的状态。如果要10分熟的话，可以多微波30秒。在等待冷却的同时，可以来做些果泥。今天贤妻准备的是芒果和蓝莓，大家可以选用自己喜欢的水果，只要将水果捣成泥就可以了。喜欢甜的可以加一点蜂蜜或砂糖。回来看看冷却后的西米露，看几乎是10分熟了，水分也几乎都被吸光了。如果有过多的水分，可以将它过滤掉。现在将冻好的奶酪拿出来，
这是冰了2个小时的奶酪，已经凝固了。将西米露割到一半到果泥里，将果泥和西米露搅拌均匀，然后将果泥放在奶酪上面。依喜好再装饰点水果和薄荷叶。完成了，是不是超简单的呢？西米露不用锅子煮10分钟，再焖10分钟，只要微波3分钟就可以完成。奶酪也是将材料微波再搅拌均匀而已，简简单单的就可以享有超清凉的甜品。只要将吉利丁的分量拿捏好，超滑嫩的口感马上在口中融化。冰冰凉凉的，好好吃啊！ QQ 的西米露在口中滚动，不止大人，小孩也一定更喜欢这样的甜点哦。